我与师傅的禁忌之恋被告发时，他一身白衣凌乱，却依旧容色出尘，凛然不可侵犯。是我教徒不善，让他贪恋情欲，下药勾引师尊。我微微睁大了眼。他这样说，岂非将所有罪名都怪到我的头上？在我开口辩解前，我被打入49颗断魂钉，劈了99道行雷，心脉尽断。从此无人知晓那持剑山庄中谪仙般的庄主，曾引诱18岁的女弟子与他双修，情到深处，还戏称之为一树梨花压海棠。亦无人知，乱葬岗中染指自己师傅的妖女怀江，觉醒了魔族血脉，凭一己之力从尸山血海中爬了出来，血洗持剑山庄。正经师尊，谁会想着和徒弟谈恋爱？萧鹤川，你该死！是一场大雨将我残存的意识唤醒，可我依旧动弹不得，只能忍受身旁无数尸体的腐烂味和大雨毫不留情地落在我的身上。四肢百骸传来的痛，让我不自觉地回想起了当初我是持剑山庄最受宠爱的女弟子。13年前，人间爆发了一场前所未有的大瘟疫，导致生灵涂炭，浮尸遍野。在我即将饿死的时候，萧鹤川出现了，他就吓了我，还把我带回了持剑山庄，成了他座下的唯一弟子。萧鹤川虽是持剑山庄的庄主，可年仅23而已，不仅模样生得玉质金相，更是修仙界赫赫有名的第一剑主。能成为他的弟子，任谁都要我说这个小乞丐8辈子修来的福气。原本我也是这样认为的，将萧鹤川当作此生最大的恩人，想要竭尽全力地学习剑术，不辜负他的养育之恩。萧鹤川的确对我很好，不辞辛苦地悉心教导我，所有东西他都拿到我的面前，让我第一个挑选，不论是上等功法还是灵丹法宝，又为我吃了许多灵丹妙药调整体质，让我在短短5年内成了持剑山庄里数一数二的高手。那时候师弟们总是羡慕不已，跟在我的身后一声声地唤我小师姐，请我再指导他们一次剑术。就连大师兄也时常夸我极有天赋，赠了我漫天流萤。只是这样悠闲自在的日子，在我18岁那年结束了。那天我的成人礼结束后，萧鹤川在夜里偷偷进了我的房间，他从身后拥住我，右手穿过我的衣裳，触及到我的肌肤。我吓得愣在原地不敢动弹，怯怯地喊了一声师父。萧鹤川丝毫没有理会我的恐慌，单手解开了我的衣裳。他说，怀江，你终于长大了。那时我不懂什么男女之事，在他的引导下交出了自己。萧鹤川告诉我，这便是爱，是修道的一种。怀江，你看，一树梨花压海棠。边占有我，他边分心幻化出一片落英缤纷。我木讷地点头，承受着接下来愈发汹涌的狂风骤雨，一如那株海棠般娇弱微颤，惹人怜爱。后来每逢月圆之夜，萧鹤川便会趁着浅浅的月光钻进我的屋里与我修道，事后会将我的手指划破，贪婪地吮吸我的指尖血。他总是用一种我看不懂痴迷神色看着我，像是醉酒般喊我的名字。怀江，你是我的。3年后一次无意间，我撞破了所有真相。那是月圆后的一天，夜里我毫无困意，便在持剑山庄里随意闲逛，无意间走进了萧鹤川的住所，里面传来一阵微弱的声响。我以为是师傅出了什么事，悄声靠近，却发现他正在修炼一种邪恶的法术。那法术导致他整个人笼罩在黑烟之中，变得面目狰狞，十分骇人。萧鹤川到底是第一剑主，很快就察觉到了我在偷看，只是右手轻轻一挥，便将我带到了他的面前。见到是我，他身上笼罩的黑烟更加浓郁。萧鹤川脸色恐怖地看着我，森森地笑。原来是我的爱徒怀江啊，既然被你发现了，本尊也没必要隐瞒下去，一切都是萧鹤川的一场算计。身为持剑山庄的庄主，萧鹤川需要付出比旁人更多的努力才能站稳脚跟。可偏偏在13年前，萧鹤川的功力陷入了困境，屡屡无法突破瓶颈，适逢传言有妖邪出世，迫使他产生了邪恶的念头。萧鹤川在持剑山庄的藏书阁密室里找到了突破之法，吸取因年因月因日因时出生的女子的指尖血，便能成功习得破妄之术。有传言称，破妄之术威力十足，有毁天灭地之能。自那夜以后，萧鹤川便彻底放纵起来。他贪恋我的身体，也贪恋我的指尖血，再也不是每逢月圆之夜才到我的屋里，而且只要他想，便会踏着月色悄然而至。他一遍又一遍地告诉我，怀江，你是本尊捡回来的，所以你的一切都是属于本尊的。怀江，本尊成就了你，如今换你来成就本尊，我们师徒2人都该要站在这剑道的最高峰。怀江，本尊怜你爱你，你莫要辜负本尊的真心。我以为萧鹤川对我当真是真心的，毕竟从我踏进持剑山庄这13年来，除我以外，从未有女子近他身，也从未听过他与哪位女修有什么牵扯瓜葛。他身边有的仅我而已，也不知是被他的话哄骗，还是自己真的对师父动了心。我将他的话奉若圭臬，深深藏进了心里。我想，以我之血换师父神功大成，值得。我和萧鹤川之间的关系变得微妙，已经不是普通的师徒关系。最先察觉的是大师兄景瑜。那天他约我在落霞峰一聚，赠予我漫天流萤。在我欣喜之时，他悄悄拉住了我的手。景瑜问我，小师妹，
漫天流萤是我赠你的礼物，你可知我对你的心意？我不知，所以我摇了摇头。大师兄对我和对别人不一样吗？景瑜顿了顿，侧脸看着我，小师妹，你对庄主是不是不一样？他说的不一样，我大概明白什么意思，然后我点了点头。在我点头的那一刹那，景瑜松开了我的手。他说，小师妹，师徒之间不该存有其他妄念，否则害人害己。景瑜一挥手，漫天流萤瞬间化作一片虚无。他说的没错，我与萧河川之间的妄念到底还是被揭穿了。持剑长老率领弟子夜闯我的房间，将我和萧河川逮了个正着。那夜月光凄白，照在我赤裸的腿上，将一片嫣红照得更加暧昧不清。当时我不明白为何持剑长老要将我用捆仙绳绑起，也不明白为何师父一言不发，沉默着看着我被带走，哪怕他的手指上还带着我用指尖血为他凝成的血迹。持剑山庄有4位长老，其中有刑罚长老最为冷酷严厉，大师兄景瑜便是他的弟子，所以刑罚长老是绝对不会轻饶我。他将我绑在大殿的石柱之上，忍受日晒雨淋。他问我，怀江，你可知错？我不知，明明是师父爱我，为何会变成我的错？见我冥顽不灵，刑罚长老引雷罚在我身上，仿佛有无数地狱业火在我身上燃烧，将每一寸肌肤都撕裂成千万碎片。我痛得无法呼吸，却依旧不肯认错。师父，我要见师父。7天7夜后，我终于见到了萧河川。他一袭白衣不染尘埃，那胸口处缠绵过后的红痕早已散去，依旧如清冷神仙，不容亵渎。我还记得那日的太阳格外的烈，刺得我眼睛疼，不住地流眼泪。我喊他，师父，怀江错了吗？他爱我，错了吗？我爱他，错了吗？萧河川沉默不语。所有弟子都站在烈日里，他们看着我，目光却再不是往日里的敬佩的倾慕。许久后，萧河川开口了，他说，本尊教徒不善，让他贪恋情欲，且怀江心思歹毒，下药勾引本尊，险些毁了本尊清誉，该罚。3言2语便将他与我的一段禁忌之恋下了定论。是我沉迷情爱，是我蓄意勾引，是我险些害得他误入歧途，是我该死，该罚，如何罚？刑罚长老自然是不会轻易放过我。他跪在萧河川面前，掷地有声道，不遵伦理，贪恋师尊，实乃天理不容，当处以749颗断魂钉，请庄主亲自执行。话音落下，只剩一片寂静。高台之上的萧河川缓缓地闭上了眼睛，我看着他，也不知道他是舍不得动手，还是被太阳迷了眼睛。我大声喊他，师父，不是这样的，当初你不是这么说的。萧河川猛地睁开了双眼，他只狠狠地看了我一眼，我的4肢便被断魂钉打入，痛得我撕心裂肺地大喊。749颗断魂钉接连钉到我的身体里，洁白的衣裳瞬间变成了一件血衣，我只能发出一阵阵凄惨又痛苦的叫声。我问师父，为什么说爱我，为什么又要杀我呢？只是断魂钉的威力太大，我没能有机会将话问出口，便晕厥过去了。迷糊之中，我听到了景瑜的声音，已经没有气息了。接着便是萧河川清冷的声音，拖去乱葬岗吧，别玷污了持剑山庄的灵气。景瑜叹气，怀江，我早告诫过你，是你执迷不悟，咎由自取，还妄图染指庄主，实在是罪无可恕。下辈子做个自尊自爱的女人吧。拖我去乱葬岗的是2位师弟，他们似乎很嫌弃我，不愿意触碰到我肮脏的身体，每人用一根麻绳套住我的一只脚，就这样将我拖走。我想持剑山庄的地上应当有一条蜿蜒曲折的血痕吧，是我的鲜血蔓延成了一条死亡之路。我被丢进了乱葬岗，隐约听到师弟的对话，真是不知羞耻，竟会对自己的师父起这样龌龊的心思。可不是，平日里一副天真无邪的模样，没想到背地里竟是无比的肮脏，真是枉为持剑山庄的弟子。罢了，也算是罪有应得，死后还被丢进了乱葬岗，听说这里时常有野兽出没，只怕不多久连骨头都不剩了。他们的声音渐渐远去，而我也失去了最后一丝意识，只剩无穷无尽的黑暗。我好像死了，又好像没死。迷迷糊糊中，我似乎听到有人在喊我，怀江，醒来，怀江，醒来。我努力睁开眼睛，却只见到一片黑暗，似乎自己身处一个虚无的空间之中，看不到也摸不着。那声音又道，魔主，你该回来了。魔主，什么是魔主？还未等我反应过来，一道黑光猛地钻入我的脑海，灵光乍现，一切都明白了。原来我就是那传说中出世的妖魔，只是妖魔出世是肉身凡胎，需在人间成长20年方可破除禁制，觉醒魔识，修炼魔功。阴差阳错，萧河川打入我体内的749颗断魂钉断了我所有心脉，却也破了我的禁制，让我提前觉醒了魔识。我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猛地从黑暗混沌之中挣脱出来。在睁眼时，磅礴的雨水落入了我的眼睛里，冲洗掉我浑身淋漓的血迹。而我断了的4肢以及5脏6腑和心脉上的伤，正以一种肉眼可见的速度恢复，不过片刻，完好无损，半点看不出曾经4肢断裂，伤痕累累。
我起身坐起，小心翼翼地活动着四肢。也是在这时，我才发现，所谓乱葬岗全是白骨森森，散发着令人作呕的腐烂之味，而不远处还有几只野兽蠢蠢欲动，等待时机饱餐一顿。恨意升起，萧鹤川将我丢弃在这里，是想断了我的活命之机。他要我死，以保全他风光霁月的第一建主的清誉。只是凭什么？凭什么他先说的爱我，最后却将所有罪责推到我的身上？凭什么我死于他的手下，他却依旧是高高在上的第一建主呢？我做错了什么？难道就因为我是一个修道弟子，所以就理所应当的要用自己的性命维护持剑山庄的名誉吗？我不服，我不服！我淡然起身，只是挥一挥手，那虎视眈眈的野兽便化作尸体。天道苍苍，自是不会让人平白受了冤屈，定会让人有仇报仇，有怨报怨。所以我觉醒了，我势必要让伤害我的人付出代价。挫骨扬灰，魂飞魄散。世间再无持剑山庄弟子怀江，只有魔主怀江。再见萧鹤川，已是3年后。天降瘟疫，民不聊生，人间再逢浩劫。萧鹤川身为修道第一建主，自然是要亲赴受灾地区，拯救苍生。我们便是在这里相遇的。他依旧是高高在上的救世主，我依旧是孤苦伶仃的小乞丐。时光轮回，我们似乎都回到了16年前，只是这一回，萧鹤川身边多了一个俊秀的女弟子。女弟子怜悯地看着我，拿出丹药为我吃下，真可怜。她的眸光很是纯粹，没有一丝一毫的嫌恶，只有同情和怜悯。女弟子用帕子小心翼翼地把我污秽的脸擦干净，待我露出一张干净的脸看着萧鹤川时，她眼神中闪过一丝惊愕。她蹙眉，将除魔剑抵在我的下巴处，厉声质问：“你是谁？”凌厉的剑气扑面而来，险些让我暴露出魔气。我故作惊慌地往女弟子身后顿了顿，怯怯地应答：“我叫桑桑，是这个村里的人。”萧鹤川眯着眼打量我，似乎想看破我的伪装，可他的除魔剑的确没有什么反应，他自己也感知不到我身上拥有属于持剑山庄的灵气。现在我的模样是一个年仅15岁的小姑娘，即使模样和曾经相似，却依旧能看出年龄上的差距。毕竟活到现在的怀江得有24岁了。萧鹤川沉默片刻，一言不发，反而是他新收的女弟子将我拉起来，可怜巴巴地拉着萧鹤川的衣摆撒娇：“师傅，我们帮帮他吧，他的村子被瘟疫覆盖，家人都已经去世，徒留他孤苦伶仃，实在是可怜。”萧鹤川盯着我看，沉吟片刻，摇了摇头：“清明，持剑山庄不是谁都可以留在那里的。”只见清明抿了抿唇，转身问我：“桑桑，你可会些什么？”我答：“我会做饭，会栽花种草。”清明眸光亮了起来，正好持剑山庄缺一个会栽花的人。萧鹤川似乎很宠爱清明，答应了他的请求。回程路上，我看着这个阔别3年的师傅，他到底是不一样了，更清冷，更稳重，也更不苟言笑。只有对待清明时，脸色会柔和一些，哪怕清明拉他的衣角，他也没有厉声斥责。曾经有一次，我也在人前拉过他的衣角，却被他当场呵斥：“怀江，放肆！注意你的言行举止，莫要丢了持剑山庄的脸。”夜里又咬着我的肩头警告我：“怀江，收起你的小心思，我们之间的爱只能藏在黑暗里，别毁了我，知道吗？”他不想我毁了他，偏偏他却毁了我。现在也不知是萧鹤川变了，还是我从未了解过他的心意。我再次回到了持剑山庄，这个我曾生活了10来年的地方，似乎一切都没有变。师弟们依旧在大殿上练习剑术，师兄也依旧站在最上面指点1、2，刑罚长老依旧对犯了错的弟子施以责罚。那被断魂钉钉破的石柱被修复完善，一如既往的坚硬冰冷。那染满我鲜血的血路也被冲洗干净，还是那么干净整洁。他们都没有变，似乎已经忘了曾经有一个无辜的女子惨死在他们的冷眼之下，可他们又没能忘记那个可怜的女子。见到我时，纷纷露出惊愕和不敢置信。景瑜率先上前，挡在我的面前。他盯着我，眼里的情绪让我一时半会儿琢磨不透，像是无穷无尽的思念与懊悔。可是景瑜的思念与懊悔有什么意义呢？当初可是他向持剑长老们揭穿我和萧鹤川的私情，也是他带着众人将我和萧鹤川逮个正着。怀江之死，萧鹤川罪无可恕，景瑜也是。景瑜盯着我，却询问萧鹤川：“庄主，他是？”萧鹤川再次看向我，冷声道：“他不是怀江。”短短5个字，便让景瑜恢复了理智。的确，15岁的少女和24岁的女子总是有差别的。景瑜敛住心神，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转身回到了方才的位置，继续指导师弟。只是啊，师兄乱了心神，师弟们也是如此。就像当初将我拖到乱葬岗的那2位师弟，看到我时还是忍不住流露出一丝惊恐。那些探究的眼神，我假装没有看见，跟着萧鹤川和青宁回了池云峰。萧鹤川似乎并不想和我过多的接触，转身回了自己的房间，闭门不出。反倒是青宁十分热情，拉着我去了房间里。桑桑，你的房间就在我隔壁，有什么需要都跟我讲，师傅他为人冷漠，你不要在意。我点了点头，环视四周，
当真是和3年前一模一样，连花草都还是原来的那些。我指了指院落左边关紧房门的房间问，那个房间住的是谁？清明连忙捂住我的嘴，拉着我进了房间，才敢小声开口。那里曾经是师傅的第一位弟子的房间，只不过听说他犯了大罪，已经被逐出师门了。我了然的点头。清明怎么也不会想到，那里曾经是我的房间，而我正是萧鹤川口中犯了大罪被逐出师门的孽徒。我又问，是犯了什么大罪？清明摇了摇头，师傅有令，持剑山庄上下皆不许提及，所以我也不知道，只是听说那人名叫怀江，是个难得一遇的修道奇才。清明又劝我，桑桑，关于怀江的事你不要多问，否则惹怒了师傅，我也保不住你。我点头应他，只是到底是要辜负他这一番劝导了，否则我便是对不住自己了。在持剑山庄的日子，倒是这3年来难得的清闲。这3年里，我闭关修炼，从不敢懈怠一日，吃最补的药，练最厉害的魔功，只为有朝一日能为自己报仇雪恨。而现在，我拿着花锄给持剑山庄花园里的花除草施肥，像极了一个小花匠。清明偶有得闲，便会同我一起，他总是会问我，桑桑，你似乎格外的喜欢侍弄这些冰心花泥。我低头浅笑，这是庄主最喜欢的花，我自然要好好照料。我没抬头，可我也知道萧鹤川正站在不远处看着我，这一句话他能清楚地听到。他总是这样，在暗处观察我，也不知是想监视我呢，还是在从我身上寻找一丝关于怀江的影子呢。正在我和清明说话时，一弟子急匆匆地跑了进来，他对着清明道，师妹，请庄主去救救大师兄吧。清明起身问清事情的来龙去脉，原来是景瑜练功时屡屡出错，差点走火入魔。刑罚长老恨铁不成钢，虽救下景瑜，却要重罚于他，打了他10戒鞭，现下正让景瑜跪在大殿外。清明摇头，大师兄是刑罚长老的弟子，哪怕师父是庄主，也无权干涉他教育弟子。这话倒是没错，刑罚长老出了名的严厉不讲情面，所以当初景瑜才会向他举报我与萧鹤川的私情，为的就是将我置于死地。弟子急得直跺脚，却也无计可施。当天夜里下起了大雨，电闪雷鸣，如同当初我被雨水淋醒那日。景瑜依旧跪在大殿外，雨水已经将他浑身打湿，可他依旧跪得笔直，不肯弯下脊梁。我站在殿前，远远地看着景瑜跪在雨中，我撑着伞走过去，为他遮住飘落的大雨。难得看到他这般虚弱的模样，脸色惨白，身上的衣裳被鲜血染红，又被雨水冲洗干净。他抬眸看我，声音虚弱，桑桑姑娘不必为我撑伞，是我犯了错，理应受罚。我蹲下身帮他擦了擦脸上的雨水，满目心疼。可是你受伤了，很疼吧？景瑜错愕，愣愣地看着我。这么多年他练剑修道，吃不尽的苦，受不完的伤，可只有一人在乎他疼不疼。那个人是数年前的怀江。还记得那是我刚入持剑山庄，景瑜也是被刑罚长老责罚，狠狠地打了20个手板。他很委屈，很想哭，却又不敢，只能躲在角落里偷偷流眼泪。我看到了他，帮他吹了吹红肿的手掌，大师兄，吹一吹就不疼了。10岁的怀江温暖了13岁的景瑜，可24岁的景瑜却害死了21岁的怀江。景瑜抬头看我，他说，桑桑，你很像他，我故作不解，谁？景瑜低下了头，一个我永远无法同他说抱歉的人。我将伞给了景瑜，自己淋雨回了房间。萧鹤川已经等在那里了，我怯生生地站在远处，不敢动弹。庄主，萧鹤川只是挥一挥手，我便落入他的手中。他冰冷的手用力地掐住我的脖子，谁让你去接近景瑜的？我挣扎着，险些要断了气，他才松开我。我跪在地上，忙不迭地磕头，庄主，我没有，我只是看景瑜师兄受了伤。可萧鹤川并没有听我解释的意思，他伸手探我的脉搏，将灵石探进我的体内。我知他是在怀疑我，可我早就用魔功将自己往日的意识封印起来，除非我亲自解开，否则谁也无法探究。萧鹤川的灵石抽离，这才松开了我。他起身要走，留下一句冰冷的话，好好做你该做的，安分守己，莫要再去招惹景瑜。待他离开后，我才站起身来。自然我是不会听他的，我对景瑜的接近是刻意，也是试探，试探在萧鹤川心里到底有没有怀江的一席之地。如今我算是明白了，有。从他愿意将我带回持剑山庄，从他看到我为景瑜撑伞擦脸就皱起的眉头，到底是11年的纠缠，总归在他心里留下了一点无法磨灭的痕迹。也正是这一点痕迹，足够让萧鹤川死。那夜的雨下得很大，整整1夜都没停歇，整个持剑山庄笼罩在烟雨之中，静得吓人。而我呢，在厨房里忙活了1夜，直到天亮，雨过天晴时才端着一碟子糕点出来。萧鹤川房间里的烛台还燃着，想来同我一样一夜未眠。我敲响了房门，推门而入，也不知是怎么回事，萧鹤川似乎比昨夜更加烦躁，枯坐在书桌前，静静地盯着面前的画像，失神到连我进门都没有察觉。直到我走近，
他才猛地反应过来，将画卷收起，厉声呵斥我：谁允许你进来的？给本尊滚出去！我连忙跪下，将糕点端得高高的。庄主恕罪，我只是来送糕点的。我敲门了，只是庄主没有听到。萧鹤川久久不语，可我依旧能感觉到从他身上散发出来的压迫之力。他不说话，我便跪着，直到我跪得双腿发软，举着糕点的手也微微发抖，他才让我起来。萧鹤川蹙眉，冷声问我：桂花糕谁让你做的？我看着他笑，这桂花糕味甜，若是心情不佳，食之可解愁绪。我看这几日庄主心情不大好，便想着做些甜食缓解一下庄主的情绪。萧鹤川没再问什么，只是盯着那碟子普普通通的桂花糕看。他挥手示意我出去。在我踏出房门那一刻，他又喊住了我：桑桑，你可看清了画像上的人？我摇头，不曾，表情很是真诚，看不出作假。所以他只是警告我，以后没有本尊允许，不得擅入。可我的确看见了，那画像上的人正是18岁的怀江。景瑜曾赠我漫天流萤，萧鹤川也曾为我下了一场流星雨。画像上的景致正是我遇见追逐流星的模样，而我专门做的桂花糕也会让他想起曾经的怀江。萧鹤川此人心思极深，总是在追逐巅峰，所以当他的功力停滞不前时，他总是愁眉不展。那时候我为了哄他开心，特意在人间学了法子，做各式各样的甜点给他吃。师傅，人间常说心情不好时要食甜，10甜之后便会愉悦许多。那桂花糕只是其中一种罢了，算不得特别，却又能勾起萧鹤川对怀江的思念。魔主现世，有不少修道弟子惨遭魔族毒手，修道者与魔族的战事一触即发。各门派商讨以后，决定在持剑山庄举行除魔大会，联手除魔。持剑山庄的弟子都对斩妖除魔之事跃跃欲试，只有一人不同，那便是清明。清明登上了落霞峰，一人饮起酒来。我坐在他的身上，和他一起看着西边渐渐消失的红色。我问他：你可是有心事？清明才18岁，少女的心事总是写在脸上，藏不住的。清明沉默片刻，又猛地灌了自己一口酒。我在想，为什么一定要互相残杀呢？人与魔之间一定要拼个你死我活吗？我也沉默片刻，才回答他：世人眼中妖魔都是恶的，除恶扬善，天理正道。你瞧，魔族杀死了不少修道弟子呢，说起来他们也算你的同门。清明摇了摇头，他绯红的脸颊滑落一滴眼泪。不是的，我查过了，这3年来魔族开始活动，的确斩杀了我修道弟子，可是那些死于魔族之手的弟子，皆是作恶之人，或是杀人越货，或是欺压百姓，或是奸淫掳掠，没有一个是无辜之人。桑桑，你告诉我，杀了这样的人也算是在作恶吗？那做了恶事的人还算是善吗？那除恶的魔还算是恶吗？这一回我是真的沉默了，我不知该如何回答清明的问题。或许这个答案只有他自己能得到。夕阳西沉，金镀烛影深深。清明抹了一把泪，将酒壶里最后一口酒喝了个干净。他留下一句我想不明白，便离开了，只留我坐在落霞峰，静静地吹着凉风。景瑜是在夜色正浓时来的，他坐在我的身侧，递给我一块玉佩。我不解，他忍住双颊的绯红。人魔之战在即，桑桑，你是凡人之躯，恐有损伤，这枚玉佩凝入了我的灵石，能在关键时刻护你周全。我点头表示感谢。景瑜垂下眸，不敢看我。他说，全当是我感谢你那日的赠伞之恩。顿了顿，他又道，也当弥补我对他的亏欠。我侧身而坐，任由晚风将我的头发吹起。我问他，景瑜师兄可有什么后悔之事？你可后悔因自己一时嫉妒，害死了曾经最疼爱的师妹呢？景瑜叹息一声，我最后悔那日没让他看完一场流萤。他一挥手，又是漫天流萤，美若星河。只是啊，物是人非，早已不是当日了。7月初7的夜，阴雨绵绵。萧鹤川彻夜饮酒。修道之人，普通的酒是喝不醉的，萧鹤川喝的是传闻说的仙人醉，连神仙也会醉。屋里发出一阵东西破碎的声音，我有些担忧地看着，清明却让我不必理会。自我入持剑山庄以来，每年7月初7，师傅都会喝醉，如今已经3年了。我若有所思地点头，和清明一同栽花。庄主似乎有心事。清明点头，大抵是同那位被逐出师门的弟子有关吧，我也不太清楚。的确，7月初7是怀江死在乱葬岗的那一天。我被49颗断魂钉钉死的时候，清明还没有进入持剑山庄，自然是不晓得其中内情的。他不过是在那2个月后，萧鹤川下山时捡回来的，就像当时捡我一样。清明曾告诉我，第一次见到萧鹤川时，他是个衣衫褴褛的小乞丐。萧鹤川看他的眼神十分怜爱，便提出带他上山。萧鹤川像是在弥补，将清明收作弟子，将所有好的都摆在他的面前，就像是对待曾经的我一样。我起身往厨房走去，我去给庄主煮一些解酒茶吧。这一回清明没有拦我，
我端着解酒茶推开了房门。此时萧鹤川已经烂醉如泥，却紧紧盯着那幅画卷，不肯挪开视线。我上前想要将他拉起来，却被萧鹤川抱在怀里。他又哭又笑：“怀江，是你吗？你终于肯回来看一看我了。”我挣扎着，却挣脱不开，只能带着哭腔恳求着：“庄主，你放开我，我不是怀江。”萧鹤川根本不听我的话，自顾自地说着话：“怀江，我知道你怪我的是师父不好，是师父自私，让你独自承受这样的罪名。怀江，师父是爱你的，师父今生只对你一个动了心。一树梨花压海棠。”说着，他一手紧紧搂住我的腰，一手捏住我的下巴，俯身吻了上来。炽热的气息将我覆盖，将仙人醉的清香衬得更加醉人。萧鹤川吻得很是动情，卸下了所有防备。正好，我将梦虫顺着他的唇齿喂给了他。想必今夜他一定能做一场旖旎的美梦吧。待梦虫成功落入萧鹤川体内时，我便咬破了他的嘴唇，故作仓皇地逃出。踏出房门那一刻，正好与清明擦肩而过。他刚好能看到我红肿的嘴唇和哭红了的双眼，也正好看到萧鹤川目光迷离地喊着：“怀江，让师父疼你。”这一幕正好也落到了躲在外面的景瑜眼中，他悄悄地捏紧了拳头，看向萧鹤川的眼神里更是充满了恨意。双手掩面之下的我心满意足地笑了。谁说女人的嫉妒心可怕？明明是男人的嫉妒心更可怕，可怕到想要对方死。除魔大会，萧鹤川作为大名鼎鼎的第一剑主，自然是要由他主持大局。高台之上，他手持除魔剑，一脸正气凛然，仿佛敢与旭日争辉。他掷地有声：“除魔未到，匡扶大义。”下面之人皆拿出武器，情绪高昂的附和：“除魔未到，匡扶大义。”只有一人脸色阴沉，一步一步走上萧鹤川所在的高台之上。那人正是景瑜。刑罚长老厉声呵斥：“景瑜，你在做什么？给我滚下来，莫要耽误了大事。”景瑜置若罔闻，反而在中途停下，将手中的宝剑直指高台之上的萧鹤川。我今日便要在各同门的见证之下，揭露所谓地剑主的真面目。萧鹤川此人就是一个不折不扣的伪君子。萧鹤川脸上闪过一丝怒意，却很快压制住。修道之人，个个将尊严名誉看得比性命还要重要。此时此刻，为了自己风光霁月的形象，他只能忍耐。突如其来的变故让在场之人纷纷停下了手里的动作，面面相觑，窃窃私语起来。刑罚长老恼怒，目光凌厉地瞪着景瑜，咬牙切齿：“大胆逆徒，你在胡言乱语什么？疯了不成？”景瑜似乎当真如刑罚长老所言，疯了。他环视地下成千上万的修道之人，挥手捏了个诀。刹那间，一颗蓝色珠子在空中炸开，那些不敢流露于人前的画面显露出来。高贵清冷的第一剑主半场衣裳，面带醉意，将惶恐的少女抱在怀里，不顾少女的乞求和挣扎，俯身强吻于她，嘴里还念念有词，喊着另一个女子的名字。而那位女子正是3年前被逐出师门的罪徒怀江。所有人都惊住了，从未有人想过，一向不近女色、端庄自持的第一剑主竟会对自己的女弟子动情，似乎还做了些师徒乱伦的丑事。萧鹤川再也忍不住，挥剑将刘影珠的景象破除，瞬间，刘影珠化作一些惊醒的碎片落下。萧鹤川恼怒不已，飞身下去，一脚踹飞景瑜。他的除魔剑抵在了景瑜的脖子上，大胆孽障，竟敢捏造事实，毁我清誉。景瑜擦了擦嘴角的血迹，冷笑起来：“庄主当真是被我诬陷吗？你做过什么事，自己难道不清楚？”萧鹤川回忆起那天的事情，对景瑜起了杀心，在众目连之下却又不能动手。恼怒之下，他手腕上的青筋暴起，他忍着怒火，收起除魔剑，正色道：“本门弟子受妖孽蛊惑，胡言乱语，所言之词皆是虚假，诸位莫要当真。”台下有人附和，称萧鹤川修道多年，从来都是正气凛然，断不会做出这样的丑事。瞧瞧，这就是站在权力巅峰的好处，受万人敬仰，自然有万人拥戴，哪怕证据确凿，依旧有他的信徒为他找借口。清风霁月4个字，是萧鹤川留给所有人的印象，多年来无可撼动。就在此时，一道柔弱的女声传了出来：“景瑜师兄没有说谎，我能作证。”我一步一步地踏上石阶，走到了萧鹤川和景瑜身边。众目之下，我扯下自己肩头的衣裳，将肩头处的齿痕展露出来。那日是庄主凌辱于我，看到肩头齿痕的那一刻，萧鹤川立马变了脸色，将除魔剑挥向我。你到底是谁？他怀疑我的身份了。因为那晚他并没有与我发生实质性的行为，所以并不会如同往日一样在我的肩头留下痕迹。可是这样隐秘的事情，除了他和怀江，还会有谁知道呢？剑气逼来，我并未闪躲，可我也没有受伤。景瑜尽我的玉佩护住了我，只是他自己当场呕血，奄奄一息。我没空理会景瑜，悄悄捏了个诀，催动藏在萧鹤川体内的梦虫发作。果然，萧鹤川气息大乱，开始头疼不已，连最珍爱的除魔剑都丢在了地上。他很痛苦，发出了凄厉的惨叫声，震得后花园的冰心花都落了花瓣。萧鹤川出现了幻觉，他盯着我看，面色很是痛苦。他喊我：“怀江，别怪我，我好不容易成为第一剑主，登上权力的巅峰，又怎么能轻易放弃呢？为师早就警告过你，不要毁了我。”
我知是我对不住你，我不该将你我禁忌之爱推责到你一人身上，更不该亲自给你定了49颗断魂钉，害得你惨死在乱葬岗。怀江，你可知道你死了以后为师有多痛苦？为师夜夜梦到你，梦到你对为师笑，给为师做糕点，也梦到你和为师的缠绵，你比海棠还要美。怀江，我的怀江，不要怪我。刑罚长老脸色难看，与其他3位长老一同飞身上前，联手将萧鹤川体内的梦虫逼出，当场斩杀。萧鹤川从幻境中清醒过来，只觉所有人都用一种不堪的目光看着他，顿时怒从心起。他将除魔剑握紧，指着我，再次厉声质问：你到底是谁？我呵呵一笑：我就是你的徒弟怀江呀，也是你们想要除掉的魔主怀江。眨眼之间，我褪去伪装，将本体显露出来，依旧是那张脸，只不过更加成熟稳重一些，还带着几分杀意。为了显示我魔主的身份，还特意给自己弄了一个烟熏妆。萧鹤川怔住，拿着除魔剑的手微微发抖，连声音都带着一丝颤抖，分不清是喜是忧。怀江，你没死。我捋了捋飘动的头发，笑了起来，多亏了你，让我提前觉醒了魔石，如今才有命站在你面前。萧鹤川持剑而立，浑身充满了杀气，所以这一切都是你的报复。怀江，你要毁了我？如此厚颜无耻的质问让我更加恼怒。难道不是你先毁了我吗？16年前，你带着目的将我带回持剑山庄，在我18岁那年，你趁我不懂情爱，谁骗我与你行了男女之事，又用我的指尖协助你练破妄之术，到最后事情败露，你又称是我给你下药勾引你，让我死于49颗断魂钉之下。我成了人人厌弃嫌恶的亡魂，而你却依旧是高高在上的第一剑主。萧鹤川，到底是谁毁了谁？我催动浑身的力量，凝成一股剑气，直奔萧鹤川而去。可他到底是修道多年的第一剑主，而我不过是修炼3年魔功的魔主，实力还是有差距的。所以萧鹤川只是受了轻伤。只见他擦了擦嘴角的血迹，持剑逼近我。魔女胡言，企图乱我道门，该杀。他重重地说出了最后2个字。从知晓我魔主身份，那些所谓的修道之人自然是不愿意相信我的话，纷纷跃跃欲试，试图将我斩杀，除魔未到。可这时一道清丽的声音响起，是清明。他满脸泪痕，哽咽着：怀江没有撒谎，那天我亲自看见师傅轻薄桑桑，也听到他喊了怀江的名字，大师兄留影珠里的景象全是真的。那些修道之人停下了脚步，再次面面相觑。清明是萧鹤川的弟子，这3年来口碑极好，可谓是人人称赞。他出面指证自己的师傅，让人不禁想不明白是为什么。清明抹了一把眼泪，正色道：我身为持剑山庄的弟子，身为第一剑主的徒弟，该主持正义，不能偏私，所以我只能站出来将自己所知道的真相揭露，还桑桑、怀江一个清白。说罢，他转身朝萧鹤川跪下：师傅，徒儿不孝，辜负你的教导。可清明不悔，接连被信任之人背刺，彻底惹恼了萧鹤川。恼怒之下，他体内隐藏的魔气再也隐藏不住涌现出来。好得很啊，本尊的2个弟子都想要毁了本尊，哈哈哈哈！黑气涌现，导致原本晴空万里的天空也变得灰蒙蒙的，压抑得很。刑罚长老愣住，错愕片刻后才不敢置信地开口：是破妄之术。听得这话，台下所有人都变了脸色。破妄之术乃是魔族功法，修道之人怎么能修炼罪恶的魔功呢？萧鹤川只是闭眼，便将身处他周围的持剑长老和清明景于震飞，只留下我与他在台上对峙。他看着我，森森地笑了起来，朝我伸出了手。怀江，如今你已经如愿毁了我，我再也做不成第一剑主，可满意了？怀江，回到为师身边吧，我们重新开始，师傅待你还是同从前一样好。你若喜欢做魔，那为师便陪你堕入魔道，做一对逍遥的魔族夫妻，可好？我上前一步，将手微微抬起。萧鹤川露出满意的笑容，他或许在想，不论怀江是人还是魔，都逃脱不了对他的情爱。大费周章将他落拉下神坛，也不过是得到他的一种手段罢了。我将手搭在萧鹤川的掌心，在他得意之时，掌打在了他的胸口。我哈哈大笑：萧鹤川，你真是让我觉得恶心，你是我见过最厚颜无耻之人。萧鹤川脸色阴沉，拿出他的除魔剑，既然你不识好歹，辜负本尊的真心，那本尊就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他使出破妄之术，引得雷声阵阵，无数道闪电接连劈下，不少台下的修道弟子被殃及，活活被雷火烧死。如今所有人都信了那传说中高贵清冷的第一剑主，实则是个堕入魔道的伪君子。萧鹤川怒喝一声，除魔剑凝成一道巨大的剑气朝我劈来，剑气落下，引起一片震荡，可我却丝毫无损。景瑜替我挡了，他撑着最后一口气朝我伸手：怀江，这一回我终于护住了你，我欠你的，用这条命来还你。我蹙眉冷声道：何必自作多情，你欠我的永远偿还不了，即使景瑜没有替我挡下这一击，我也能安然无恙地避开。所以我凭什么要承他这番情谊？凭什么要原谅他当初对我的伤害？或许是我的冷漠。景瑜的手无力地垂下，咽气之时，双目久久没有合上。我转身站在萧鹤川的面前：师父，这3年来没有我的指尖血，你的破妄之术停滞不前，不过是一个徒有其表的空壳子罢了。
萧鹤川的手猛然僵住，却不肯信我的话。他要再次引动雷电，施展破妄之术，我却抢先一步将全身的魔气都调动起来。师傅，我让你见识一下什么才是真正的破妄之术。狂风大作，无数道雷电同时落下，天地之间化作一片黑暗，除了闪电，再看不见半点光明。一声轰响以后，萧鹤川倒在了地上。我收敛起满身黑气，让天地之间重见光明。我抹了抹嘴边因调动魔气而流出的血迹，冷笑起来。师傅，破妄之术本就是魔族功法，而我是1年1月1日阴时出生，天生的魔主，自然是修炼破妄之术的最佳人选。你在找到我的时候就知道了，不是吗？可他还是为了修炼破妄之术，将一个没有长成的魔主留在身上，还对我动了感情，实在是可笑。萧鹤川提着最后一口气，睁开了流着血的双目，那原本灿若星河的眼眸，此刻只有一片灰暗。他吐了一口血，绝望又无助地看着我，眼中流出血泪。怀江，原谅我。我缓缓上前，捡起他的除魔剑，毫不犹豫地插进了他的心口。杀人要补刀，是萧鹤川教我的。在他灵石消散之前，我冷声道：萧鹤川，怀江永远恨你，恨你引诱他，恨你欺骗他，恨你抛弃他，恨你杀了他，每一件都是刻入骨髓里的恨，永生不忘。除魔大会未能除魔，反而除掉了第一宗门持剑山庄的庄主。堂堂第一剑主最终沦为魔道，死于魔主手中，说起来实在是让人觉得唏嘘。持剑山庄失去了庄主，亦失去了最有潜质的大弟子，一时间竟无人能挑起振兴宗门的重任。我和青宁并肩坐在落霞峰的山峰上看日落，如当日。我问他：你不怕我吗？我可是人人畏惧的魔主。青宁笑了笑，然后摇头，在我眼中你只是桑桑而已。我抿了抿嘴，青宁，你可记得你上次在落霞峰问我的问题？那时他问我，为什么一定要互相残杀呢？人与魔之间一定要拼个你死我活吗？他点了点头。我又道，或许现在你知道这个答案了，对吗？当你凝视深渊时，深渊也在凝视你。善恶之间本就不该以物种来区分，这世间有好人也有恶人，有好魔也有恶魔。那天伴随晚霞的是一场飘零的春雨，润物细无声，所有的一切都将在春日里重新开始。枯树发芽，万物复苏。全文完。